今天这个视频，我们将去感受一下甘南藏族自治州的一个盛大的传统节日——插剑节。插剑节呢，是甘南独特的民俗活动之一，盛行于合作、下河、玛曲和怒曲一带，也是僧俗共同举行的一项宗教活动。甘南的插剑节是祭战神、山神，以祈祷护佑地方平安的一种民间节日，每年一次，各地的时间呢又不太统一，但大致的时间呢一般是在农历的四月至六月之间。光阴如梭，岁月如剪，如今的插剑节呢已经不再是一种简单的民族风俗，更是村民们保护自然、敬畏自然的一种生态信仰和精神寄托。每年当插剑节到来之时，他们会选择离天最近的地方，将战争时使用的武器交给天神，以祈祷和平。所以呢，插剑节都是在各个村落最高的山上举行，而山神也会永远的护佑着这一方的百姓平安、吉祥和富足。龙达是藏语，意为风马，是藏族人民的一种祈福行为。传说它起源于藏族祖先祭山神的仪式。藏族同胞认为，山神会经常骑着风马，巡视着雪山、草原、森林、河谷，保护着雪域高原人民的安宁。风马是山神的坐骑，因此呢，人们向山神献上风马，来祈求全家一年的平安、外出顺利、吉祥如意，并希望借助风的力量，所念之人一生顺遂。撒农达的习俗在藏族地区非常的普遍，每年藏族的节日，藏民们便会放飞风马，来祈祷全家一年的平安幸福。